哎，雨晴，你干嘛去啊？有点事。怎么这两天一到这个点就往外跑？你到底干嘛去啊？啊？说话。有人约俺跳舞。约你跳舞？男的女的？都有。哦，那这样子，那今天我跟你去啊，等着。你去干啥？我运动运动不行啊，等着我换身衣服。卫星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都几点了还在这跳？哎呀，我的脸呀！那你不会小点声啊，吵死了。等一下，我听不见。老板，你明天还跳不？哎呀，我就不跳了，你自己跳行了。哎呦，这才叫跳舞啊！这个。哎呀，你进来能不能敲门啊，卫星？你干嘛？新学了个舞蹈，你看不看？谁有空看那玩意儿？去，出去去！什么玩意儿？是你听？哦，哎，雨晴，好家伙，氛围灯都整上了。正好我还没睡着，要不你跳吧？啊？哎，来，我来拿。准备好了，大爷，俺跳完了。没了。后面还没事嘞。不是你，你说你跳广场舞你就跳广场舞吗？你打什么氛围灯啊？啥氛围灯？啊？这个呀、啊。你不是说啥紫外线杀菌干净？那就给咱家杀一局。老伴儿。这怎么了这是？吃饭。哦，吃饭。哎呀，几点了这是？6:30。你当我开学呢是不是？啊，什么6:30吃什么饭呢你？去滚出去！神经吧你真是！哎，雨晴，你做什么吃的了？你不是说想吃鱼？俺大哥给你弄了一条鱼，可新鲜了。鱼是吧？行吧，起都起来了，那我吃两口去。行。行。行。哎呀，打开吧，看着还可以吧？这什么玩意儿？死神。我。行了，你看你越拖越脏，别拖了，拿来。那这咋办呀？哎，起来。OK， 一口。我在。打扫餐厅。好的。以后扫地拖地你就不用管了，交给他就行了。你看这拖得多干净。怎么了？哎？干嘛呀、啊、你？现在啥都会。那你让他当你的保姆吧。不是，喂，这。Later。好家伙，一天都不理我了。
留了。雨晴，雨晴你在哪里啊？我跟别人打起来了。我帮你在那儿嘞。哎，姐，你赶紧过来，我给你发个坐标啊。对面人太多了，你赶紧过来，赶紧过来啊。还是挺在乎我的吧。这人呢？怎么还没来呀、啊？这什么造型、啊？哎，雨晴，雨晴，我在这儿呢，雨晴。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没事，我没事，我没事。你这你在那儿呢？什么人啊？不是跟人打起来了？哦，对，那个我跟小龙虾打起来了，他们人太多了，我一个人打不过，所以我就叫你过来了。哎哎哎，行行，干嘛呀？来都来了，快坐吧，快坐，坐下坐下坐下坐呀！国扣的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。来吧来吧来吧，吃吧，快来。嗯，来，我去接个电话啊。嗯，你快吃。雨晴，完事儿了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嗯，好吃就行。老大啊，吃。你没吃吗？难吃了。走到剩下学会了眼泪的滋水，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，等着阳光刺破黑暗，碧绿朝霞，我会等一场雨落下，把回忆都冲刷，再与你一起去看外面世界到底多大。哎呦，我怎么会被清点啊？你哦，应该是我哥们来了。哎，你去帮我切点水果去。来了来了来了。哎呀，哎哎，怎么了这是？啊？别提了，前天那个相亲对象又没下文了。不是你跟我说的感觉还不错吗？啊？是啊，就我感觉挺不错。我这样子啊来来来来，你放那就行了啊。来，大伙 吃水果来。对。啊。这谁啊？哦，我保姆雨晴。单身吗？你干嘛呀？不是，你也知道我爸妈劝我这么久了，你看这小保姆就挺不错的，给我介绍介绍。不是啊，他老家农村的，他农村的怎么了？这种的勤俭持家适合做老婆呀。哎呀，他不行。他怎么就不行？他哎呀，他睡觉磨牙放屁，还打呼噜他。我。他自己说的。你该不会是喜欢上你家保姆了吧？怎么可能啊，这怎么可能啊，你这。那他这么多年兄弟了，哥们终身大事儿，你不帮一帮？行。哎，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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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，你说怎么帮吧。啊。这样。什么？你今天呢先给他放个假，让我俩出去约个会，先了解了解，培养培养感情嘛。不是你这，哎呦，帮一下嘛！行行行，我去问问行吗？我去问问。行行行。哎，哎，雨晴。嗯。那个，我哥们说想约你出去转一转，你要不要去啊？出哪呀？哎，就是出去吃吃喝喝逛逛。去吃嘞，走。不是，那走吧。嗯。臭样，香熏熏的臭。没事，洗，我等你。嗯。不是这。哎。怎么跟他说呢？哎，雨晴，那个，要不你还是别。好了不？好吧。行。老公，你不去了？我，哦，我还有点事，你们去就行了。哎，你们去吧，你们去玩吧。啊，去吧，去吧。我真是，怎么还没回来啊？哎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啊？
刚做完饭，一会儿看电影呢。电影？哎呦！哎呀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我得过去一趟。人呢？哦，不是，还亲上了？你干嘛呀？不是你，这。